早孕是指弱阳性代表什么？早孕试纸是检测女性是否怀孕的重要工具，很多人对试纸呈现的色带有所疑惑，尤其是当早孕试纸呈现弱阳性，是表示怀孕了还是没怀孕呢？一般早孕试纸呈现阴性表示未孕，呈现阳性表示怀孕，如果只是弱阳性表示有可能怀孕。弱阳性主要是试纸上的检测区域色带呈现不明显，隐隐显示。那么早孕试纸弱阳性对身体危害大吗？许多种早孕试纸上都表明女在错过正常经期一天之后便可做怀孕自测，实际上不是所有怀孕女性排放人体绒毛膜促腺激素 G 的速度和数量都相同，这因人而异。过早的做尿液测试所呈现的反应可能是错误的，所以最好在月经期迟来两周后再做怀孕自测，这样结果会可信些。试纸检测：一、葡萄苔、绒癌、支气管癌和肾癌等可以显示早孕试纸一直弱阳。二、早孕试纸如果存放时间过长或保管不当，且未注意保存在正常室温条件下，就可能失效，容易出现早孕试纸一直弱阳的检测结果。三、孕龄妇女出现停经或怀疑怀孕，不要仅仅依靠一次早孕试纸自测来判断自己是否妊娠。为保险起见，可以在三天后再测一次。当然，早孕试纸一直弱阳时，最可靠的还是及时到医院进行全面检查，以便尽早采取措施。早孕试纸一直弱阳一般情况下是怀孕了，但也有可能不是，需要到医院做进一步的化验，并且排除宫外孕的可能后，就可以确定是怀孕了。早孕试纸号称具有 99% 的准确率，但实际上早孕试纸的正确测试率差异很大，从 50% 至 98% 不等。使用方法：一、使用一次性尿杯或洁净容器收集尿液。二、沿铝箔袋切口部位撕开，取出试纸进行检测。三、调试，将试纸带有箭头标志的一端进入装有带检尿样的容器中。尿样不允许超过 max 线，约三秒钟后取出停放。如图所示，卡式用吸管吸取带箭尿样 0.2 秒，三至四滴于加氧区中。B 式将帽拔开，在小便时让尿液直接淋在加氧区，并维持三秒钟的接尿时间。请注意，尿液不要超过箭头，以免尿液弄湿测试区，影响检测结果。四、观察测试区的检测结果，五至十分钟内观察检测结果，45秒内显色为强阳性。阳性是指条上端和下端均有色带出现，表示怀孕。阴性是在试纸条上端出现一条紫红色带，而下端无色带出现，表示未怀孕。无效，无色带出现，说明试纸条已失效。